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我们的频道主要是讲健康生活与饮食的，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期呢，我们接着上一期继续聊还有哪些产品被召回吧。如果你还没看过我上期的内容，我把链接放在下面了，欢迎大家观看。现在我们聊一下上榜的奶酪和熟食。这些被召回的产品呢，就包括香肠、沙拉米、火腿、午餐肉、切片奶酪和软质奶酪，例如布里和墨西哥干酪。它的原因是含有李斯特菌，即使在熟食柜和冷藏储存室的低温下，李斯特菌仍能生长。此外，想想你从熟食柜台购买的切片、冷切肉和奶酪被他人的手触摸的次数，每当切割器在熟食柜和切肉机之间移动时，都会增加交叉污染的风险。如果一包肉和奶酪含有细菌，它就可能传染给其他产品。佩戴手套有所帮助，但如果手套在处理时没有更换，那么就没有什么用了。此外，切肉机本身或台面也可能被污染，进一步传播了细菌。而且李斯特菌特别危险，90%的感染者最终会住院治疗。在怀孕的人中，感染可能会导致流产和死产。那我们该怎么办呢？同样，熟食肉和奶酪不适合烹饪，所以 Rogus 建议购买预包装的熟食肉和奶酪，因为一些研究表明它们不太可能导致李斯特菌的感染。更好的选择是完全避免或极大限度地减少食用冷切肉类。除了冷切肉类存在食物中毒的高风险外，它们还是高钠含量的营养噩梦。此外，冷切肉类被认为是加工肉类，经常食用即使只有少量，也会增加患癌症和其他健康问题的风险。据 CI 营养家 Amy Keating 强调，高风险人群与叶菜类食品相同的人群应该避免冷切肉类，即使是预包装的。对于易感染食源性疾病的人群，应该考虑避免在熟食店购买切片奶酪，而应该购买预包装的奶酪。同时，重要的是要避免使用生牛奶制作的奶酪以及软质奶酪，例如布里奶酪、鲜奶油奶酪和格尔根佐拉奶酪。如果使用巴氏杀菌的牛奶制作这些奶酪，它们会更加安全，但是它们高含水量和低酸度会促进李斯特菌的生长。好，下一个呢，我们谈一下包装的牛肉末。它上榜的原因是含有大肠杆菌和沙门氏菌。从饲养场和牧场传染到生菜上的同样致命的大肠杆菌菌株，当然也可能进入牛肉本身，从牛的肠道传染到肉类中。这些特殊的菌株被称为致褐毒素大肠杆菌，简称 STEC， 非常的危险，以至于美国农业部将其归类为牛肉中的污染物。这意味着制造商必须召回可能受到污染的肉类，即使没有明确与之相关的疾病。然而，这种细菌有时仍会在牛肉末中被发现，包括 CI 去年检测的一个样本。在发现这一情况后， CI 立刻通知了美国农业部，触发了超过28000磅肉类的召回。牛肉末中更常见的另一个问题是沙门氏菌。CI 分析中，与牛肉末相关的643起疾病中，有416起是由这种细菌引起的。Rogus 说，虽然绞肉和牛肉等整块肉都可能受到污染，但绞碎的牛肉它的风险更大，因为牛肉可能来自许多动物，在碾磨过程中经过更多加工，所以只有一个来源的细菌可能会在最终产品中广泛的传播。此外，在整块肉上，细菌通常处于表面，烹饪时易于彻底杀灭，但是在牛肉末中，细菌可以混合在整个肉中，这意味着你需要确保它们完全的煮熟。那我们可以怎么做呢？一个关键的步骤是防止细菌的传播。在杂货店里，这意味着将肉类放入单独的一次性的袋子中，一到家就把它放在冰箱里的袋子或碗里，或者把它冷冻起来，严密密封，放在原来的包装里，或者重新包装。在准备食物的时候，也要考虑隔离的原则，用2块板，一块用来切肉，一块用来切蔬菜。切其他食物之前，要先洗干净用来切肉的刀。在接触肉之前呢，用热肥皂水来洗手。在处理清洁任何溢出的肉汁的时候呢，用纸巾或者清洁抹布，而不是海绵，并立即扔掉。另一个原则是温度管理。首先要冷藏肉类，在40华氏度到140华氏度之间，
细菌水平在短短20分钟之内就会翻一番，所以把冷冻肉类放在冰箱里解冻，在煮之前不要把它拿出来，并迅速冷藏剩余的食物。如果你在室外，温度在90华氏度或更高，熟食不应该放在外面超过2小时到1小时。烹饪时确保肉足够热，足以杀死细菌。对于搅碎的牛肉和猪肉，温度是160华氏度；对于整个切片，温度是140华氏度。好，接着我们聊上榜的洋葱。它被召回的产品有红洋葱、甜洋葱和白洋葱，原因是含有沙门氏菌。它们为什么会上榜呢？主要是因为2020年和2021年因沙门氏菌导致的2次非常大的红、白和黄洋葱的召回，包括在佛罗里达州让 Sharon Jenkins 住院的那次召回。这2起召回事件中的洋葱总共导致2167人患病，427人住院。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 FDA 的一项调查表明，尽管它也发现附近土地上的牲畜以及鸟类和其他野生动物的粪便可能是其中的原因，但受污染的灌溉水应该是最有可能的原因了。FDA 还表示，在一些洋葱包装厂和食品接触面中发现了动物和害虫的迹象，这些表面没有进行必要的检查、维护、清洁或消毒。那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洋葱通常是煮熟的，这会杀死细菌。在选洋葱的时候，要避免选那些有淤伤的，因为细菌有可能进入受损的食物中。不需要冷藏，但一定要把它们放在通风良好的地方，远离阳光。千万不要提前洗洋葱，潮湿会让洋葱腐烂得更快。就在你要使用它们之前，把它们洗干净就可以了。下一个上榜的是鸡肉和火鸡，它们包括磨碎的、完整的和部分的，主要是因为它们含有沙门氏菌。对于禽类，人们需要担心的不仅仅是搅碎的肉，还有部分的和整只的。Rogus 说，沙门氏菌在鸡肉和火鸡中特别普遍，部分原因是在剃毛的过程中会传播细菌，还因为需要额外的处理才能将禽肉切成碎片。它们经常在拥挤和肮脏的环境中长大，这也无济于事。家禽生产商可以合法销售他们的产品，即使他们知道产品可能含有沙门氏菌。例如，美国农业部允许在加工检测的整只鸡中含有沙门氏菌可达 9.8%， 鸡肉分别的部分可含 15.4%， 而磨碎的鸡肉中可含有 25%。 去年 CI 的检测结果证实了沙门氏菌对鸡肉的威胁，尤其是在搅碎的肉中。他们在测试的75个样品中发现了23个样品中含有沙门氏菌，几乎是1/3。那应该怎么办呢？我们在购买、储存和准备碎牛肉时采取的所有步骤也适用于家禽，但有几个额外的预防措施。首先，鸡肉和火鸡磨碎的、完整的和部分的都应该煮到165华氏度。另一方面，很多人在烹饪前都会常规的清洗鸡肉，这并不是一个好的主意。Rogus 说，洗涤比去除禽类中的细菌更有可能在水槽和台面上传播沙门氏菌。好了，今天就到这里了。那下一期我们就接着聊还有哪些产品被召回，以及如何追踪食品召回，政府、行业和零售商需要做什么。谢谢你们的观看，下次再见。